孩子咳嗽，家长能做些什么呢？咳嗽是缓解呼吸道感染的常见表现之一。缓解普通咳嗽的一些简便有效的方法如下：如室内环境干燥，可以使用加湿器，将湿度控制在40%到60%。可以给孩子喝适量的液体，1岁以上的可以服用蜂蜜水来缓解咳嗽，每次2到5毫升。蜂蜜可以稀释分泌物和缓解咳嗽症状。有研究表明，蜂蜜可以减少夜间咳嗽的频率和严重程度。现在我的 AI 分身功能上线了，关于科学育儿、健康育儿的问题，想了解更多的，可以和我的 AI 分身聊一聊，随时获取专业内容。但是它不能代替诊疗，如果感觉身体不适，记得及时去医院线下就诊。